我操！这天一天，这天热的很厉害了。哎，充满电了，这8块多钱充了。行，这边还算挺清静。昨天晚上比较闷了，哎呀，今天凉快了。不过今天的气温37度，有小雨。37度有小雨，你想想什么样的温度？操！哎呀，走吧，咱收拾收拾，准备出发吧。就是早上走凉快。这沿途充电桩，咱这2天下雨吧，咱就沿途找充电桩充电就行了。这太阳能板还给力，但是得有太阳。哎呀，一天这衣服也晒不出来。哦，看，哎呀，我操，这车有劲吧？这是下了小雨是怎么着？哎，走上走凉快，趁着凉快咱走吧。操！这昨天那一顿烧鸭子给顶着了，咱还没吃多少了，半只都没吃了。油太大了，看来就是老了，吃不动了。这烧鸭子还剩这么多。今天吧，看买点啥就着吃就行了。按说我这个点早上起来早点，我得吃我都已经早上起来应该饿醒，但是昨天烧鸭子吃上，确实顶实乎，没饿醒，现在还没有食欲。哎呀，终于见到垃圾箱了。哎呀，昨天的垃圾，哎，好嘞，走，继续出发。手，你任性的走，我不愿等候，牵强的理由，在这个时候不能再回头，这感情不该强求，没有借口再值得我留，想你的念头已不会再有，在这个季节不再有温柔，我寂寞你可知否？哎呀，过收费站了，这一过收费站让人兴奋啊，省钱。这感情，这收费站不收费啊？这心情瞬间有点失落，没有优越感了。哎，一点优越感也没有啊！咱就喜欢过那种穷逼通道的收费站，不花钱就高兴，不花钱就感觉赚了。这一对比啊，我感觉我们山东确实不行啊。你看人家农村的小房子都是这种2期房子，家家户户都是小洋楼啊，这怎么能比呢？这一对比我们山东的房子，那叫房子吗？你看看
还有农村的房子，都是，这是进来村里面了啊，看到没有？家家户户，这种最少2起，有的3起，那么，哎呀，没法比，越看越伤心。山东，我们山东排前3的经济大省，到我们山东农村看看那些房子，再看看来这农村的房子，直接就没法比了，是吧？来的钱都从哪来的？这是村里面啊，哎呀，看到没有？来出行也是电动车3蹦子，但是来的房子家家户户都这样，是吧？也不是说所有都是有钱来，但是家家户户都是这种房子。这哪说理去啊？咱就是说来到这里，第一眼看来的房子，就感觉比我们山东农村强的不是一星半点。你看，也干净卫生，是吧？哎呀，感觉山东就是驴粪蛋子，表面光滑，其实根本没有人家这些别的地方农村富有。哎，越看越生气啊！来的钱怎么赚的啊？我们山东那些农村怎么就干不上这样的好房子呢？你看，也是种地了。看，到了这个舒城，叫南岗。其实这个地方离咱冒着的地方就不远了，就在这附近。舒城，咱来用个早膳吧。梁祝街，我操！哎呀，咱来过这个地方以前。看看吃点啥呢？先转转吧，转完了咱然后找地方去问持久战去。舒城农贸市场不能停，你买点东西啊。这家伙还有城管不让停车，这咋弄？咱上哪停车去？咱到巷子里面看看有啥吃的吧。炸的东西，哎呀，他这个早点好家伙，除了炸的就是面，哎，没有爱吃的，主要是咱现在还不饿。昨天那鸭子确实管用。往前走走吧，啊，前面还有个小镇。好，出太阳了，这晴天了，感情这天，是跟着云才走的。这里可能就没有小雨了吧？走，咱往山里面走。哎，正式进入大山了啊！哎，这蚂蚱你看了没有？像这些地方，它都有蚂蚱。它这个地方大着去了，逮就完了，是吧？只要有那就逮，看吧。哎，到前面找个镇吃饭去，年轻。啊，它有顺丰快运。这山区，哎，这广阔山区大有蚂蚱，是吧？这个地方咱就周边转就行了。前面有个服务区，还有搞点水。
我操！我这服务区就这个样，只停车，就这么完事了。哈哈。哎，就这样了。我这服务区连个厕所都没有。刚才咱看到大车司机在路边拉屎，在草里面拉屎。哎，这出了服务区了。好家伙，这算啥服务区？就是一个停车场吧。好家伙，这地方全是卖茶叶的。这个地方叫书茶，哎呀，怪不得叫书茶，净卖茶叶的。这地方又这么大了。916茶园，哎呀，这家伙，哎，这还是红军种的茶园，呵呵，咱不进去了，咱转转看看有啥吃的。这地方有啥吃的？面馆。这边是茶香啊，这边小兰花茶叶可能就产自这吧。兰花茶厂，兰花茶，哎，就是小兰花茶。啊，他这地方卖早点的也很，咱这不应该叫早点了，应该叫午餐了。来早点。包子，怪不得他这个茶厂带红星啊！毛主席视察书茶纪念馆。吃个这个吧，吃点得，不吃不行啊。他这个地方很小啊，就这么小地方，有2家卖这个的，选择。都有啥吃的？有小笼包，有炸的。还有这个大馍馒头，我看啥？这是啥？这喝的有啥？喝的胡辣汤。胡辣汤。来胡辣汤怎么卖？2块1碗。2碗胡辣汤。大包还是在吃？大包，这是啥？这是牛饼。这多少一个？150一个。2个这个。包子多大？我看。包子啥馅的？肉馅的。多少钱一笼？6块。拿1笼包子吧，2碗胡辣汤。好的。哎，这进了大山了啊！咱得找地方休息休息。买上早点了，吃饭的。这快中午了还早点，他妈！这地方就2个卖的。怎样？就是来这地方才有蚂蚱呢。哎呀，好不容易找了个树底下，再用点扇吧。这是一户雷家，好像雷家出去打工去了。咱就在这里用点扇吧。来吧，富贵险中求，恶向胆边生啊！通知一下，开饭了啊！哎，咱找了个阴凉地，不好找啊。哎呀，胡辣汤、烧鸭子，还有烧鸭子，小笼包，还有炸的那个啥玩意，还喝一个。哎呀，我操！再来一瓶。咱不走了，咱不是今天，咱以后就在周边转悠。吃完了，在这睡一觉，然后下午找那个好的露营地，就这附近咱冒着小包子。
我操，还行呢，开肉的，比我想象的好。咱这瑞持久站这个店，无非就是晒晒太阳，啥也不泡了。我操，这烧鸭子好家伙，这烧鸭子24块钱，太实惠了。这啥玩意儿？韭菜、菜饼啊，韭菜和面。哎呀，哎，小包子、小肉蛋还真不错。这烧鸭子你得吃出来，是吧？哎呀，再喝个他这胡辣汤，快，2块钱一碗。我记得我应该有蒜，老找我蒜。哎呀，有蒜，我买的蒜了。你看烧鸭子还剩这么多呢，我操！这放了一天了，一晚上了，这快该上课5的烧鸭子了。吃点蒜。咱得找个瑞持久站的地方，不能这么打游击是吧？赶快吃出来，再不吃出来就跟课5爷吃的鸭子差不多了。我感觉剩了2/3，你看像不像课5爷吃的鸭子？再放一天更香了。他这个鸭子太实惠了，哎呀，还是有油啊！你看这油啊，我操！你看，还是淌油啊，是吧？这个鸭子油大。哎呀，
好，哎，这早点不应该买，这鸭子都吃不了了，看。小笼包子擦擦手吧。太多油了，这鸭子。哎，说实在的，我都吃顶着了。这么多油，这鸭子。那把鸭子放到这里面还不好，这样吃吧。搁这里面啊，是，看这鸭肉。这样吃怎么样？而且这饼应该是太油腻了，跟喝油似的。满嘴的冒油啊！必须搞得蒜。简直油跟油啊！好，太油了，这玩意儿吃不了了。你看这烧鸭子，就剩这么多。哎，再放一顿就臭了我。刮它了，不行扔掉是吧？你说现在咱中国最安全的食品是什么？最安全的食品，就是出口到国外的食品，那才是最安全的。好家伙，老百姓吃的呢？我不说。你口味跟狗一样。